各位猫咪家长们，今天咱们来聊个特别暖心的现象。为什么你家那位傲娇的小猫咪总爱黏着你睡觉呢？明明家里有软乎乎的猫窝，阳光正好的飘窗，甚至刚买的豪华爬架，可它偏偏就喜欢半夜钻到你被窝里，或者直接在你胸口上打呼噜。是爱，是依赖，还是单纯把你当成了恒温热水袋？别急，今天我们就用科学和猫咪行为学带你看懂这些毛茸茸的小阴谋家背后的真心话。先说说最直白的原因吧，你根本就是个行走的暖宝宝啊！要知道，猫咪可是出了名的追热狂魔，它们的理想室温是26到38摄氏度，而咱们人类的体温刚好卡在37度左右，简直就是猫界的黄金取暖区。尤其是冬天，你裹着被子散发出的热量对猫来说，可比电热毯舒服多了。不信你回忆一下，是不是每次开空调调低温度，猫咪立马就贴过来了？这可不是巧合，你早就被它列入最佳供暖供应商的名单了。不过光是温暖可不够，安全感才是猫咪选床伴的硬指标。别看它们白天一副天不怕地不怕的样子，睡觉的时候可是最脆弱的时刻。猫咪的祖先在野外生活，必须找到绝对安全的地方才能安心打盹，这个本能到现在也没变。所以当你家猫咪选择在你枕边全程毛球的时候，其实是在说，铲屎的，我把命交给你了。这种信任可比给你采奶按摩更珍贵，毕竟在猫的世界里，能守着它睡觉的必须是值得托付性命的自己人。说到这儿，可能有人要反驳，猫不是高冷的独行侠吗？这话只说对了一半。虽然猫咪不像狗狗那样热衷社交，但它们骨子里还留着抱团睡的基因。想想刚出生的小奶猫，哪个不是挤在妈妈怀里睡觉的？这种依偎取暖的习惯，成年后就会转移到最亲密的家人身上。你可能会发现，即便家里有其他宠物，猫咪也往往更偏爱和你贴身睡觉。在它心里，你早就是两脚兽妈妈的代餐了。接下来这个原因有点甜蜜，又有点霸道。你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早就被猫咪盖章认证了。猫咪的脸颊、爪垫都藏着特殊的气味线，每次它们用头蹭你，用爪子踩你，都是在悄悄地留下此乌龟本喵所有的标记。而当它们执着地睡在你身边的时候，其实是在进行全天候的气味标记工程。别觉得被当成家具了，这可是猫界最高规格的告白。这个人类是我造的，其他猫休想碰。日本麻布大学做过一个有趣的研究，他们让主人和狗狗亲密互动半小时之后，发现双方的爱的荷尔蒙催产素都飙升，尤其是人类居然涨了300%。后来神经学家保罗扎克在猫咪身上重复实验，虽然猫的催产素只增加12%，但足以证明和你待着真的会让猫咪感到幸福。更妙的是，这种激素还能促进深度睡眠。所以下次猫咪在你肚子上睡得四仰八叉的，可能不只是贪图你的体温，更是因为在你身边，它连做梦都是草莓味儿的。当然啦，最纯粹的原因往往最简单，它就是超级爱你了。美国的俄勒冈州立大学做了个颠覆认知的实验，他们给猫咪4个选项：食物、玩具、带主人气味的物品和真人互动。结果绝大多数猫咪宁可放弃零食也要选和人类玩。这说明什么？说明在猫咪心里，你可比小鱼缸更有吸引力。那些说猫冷漠的人该打脸了，科学实锤告诉你，它选择睡在你身边，就是在用最猫的方式说我爱你。而且这种爱意还带着独家记忆。有研究发现，猫咪对主人的气味会产生安全基地效应，简单说就是你在场的时候，它们在新环境里也会淡定从容。但要是只留件你的衣服，不好意思，猫咪根本不买账。这就能解释为什么它总执着于睡在你本体旁边了，要的就是这种360度环绕式的安全感，闻得到摸得到，还能随时把你踩醒求摸摸，这种 VIP 待遇连最贵的猫窝都给不了。说到这儿，资深猫奴可能要凡尔赛了，我家猫咪就认准我，家里其他人它都不搭理，这可是真荣耀勋章。猫咪确实会选一个最爱的人类，可能是你喂饭的手法更温柔，梳毛的节奏更合拍，或者单纯觉得你的心跳声最好听。这种偏爱不需要理由，就像我们永远说不清为什么某首歌特别治愈一样。如果它跨越千山万水，比如从客厅到阁楼，也要睡在你的脚边，请务必在评论区晒出这份殊荣，毕竟在猫界，这可是颁发了终身成就奖。不过甜蜜归甜蜜，咱也得说说爱的代价。
相信不少人都经历过胸口碎大石的深夜暴击，或是被猫屁股对脸的窒息体验。这时候请默念3遍，主子赏脸是福气。毕竟能让挑剔的猫咪放弃独立空间，说明你给的不仅是温暖的被窝，更是让它放下所有戒备的终极安全感。换个角度想，这些毛茸茸的小闹钟虽然影响睡眠质量，但每天早上的踩脸服务，何尝不是最治愈的起床仪式呢？所以啊，下次当你家猫大人又霸占你的枕头时，不妨偷偷亲亲它的小脑门。要知道，在这个偌大的世界里，它选择了你的怀抱当避风港，用最原始的信任与你紧紧相依。这种跨越物种的羁绊，或许就是猫奴们最甘之如饴的甜蜜负担吧。镜头前的你，今晚会和猫咪同床共枕吗？快来评论区晒出你家睡神的奇葩姿势吧！如果觉得今天的内容让你更懂家里那位小祖宗了，记得点赞关注哦。这里是动物知识，我们用科学解码温情，让每份爱都不被误解。下期同一时间，咱们不见不散哦。